今天的课程上时间上有一些变动，已经通知大家了，大家知道哈。也就是说，我们会在前半段这边呢，我们会进行我设定好的否定这个关键词的说明，然后呢看我哪时候结束，应该大概半个小时我就可以把它结束。结束了以后，就请各位移驾到我们下一个现场，就是中央讲堂。我们来自己试着连接看看这个在现场的感觉和所谓的理论的问题这两个东西到底是怎么连接起来的？那也很奇怪，就刚好我这一周设定的这个关键词它其实本身就是相当具有一种对于现场或者对于当下的现况的一种张力。这个张力呢，其实它来自于一些我们之前在近200年来，当然最主要是由欧陆哲学那边得来的一些遗产，然后它被实践到今天。我想我必须在今天跟各位做一个简单的说明。说是简单，因为我们时间真的不够了，就是提供各位一个线索。但是我尽我所能把这个线索讲清楚。那我必须回到这个所谓否定这个问题的最源头，它还是发生在19世纪。然后各位也应该很清楚，我在第一堂课的时候就已经有说明过，在我的课堂里面，在我所授课的范围之内，恐怕这个19世纪都会是一直我所关注的一个内容。那么原因就是19世纪是最接近我们当代的一个世纪，它是应该说这是我们当代或者说我们现代的一个起源像这样的研究，基本上在欧洲的国家有一个很大量的研究的成果。那么我们甚至我们应该考虑一下，我们在台湾或者在所谓的中文世界里面，对于所谓19世纪它的理论或者说这个社会问题的接受史到底如何？就像我们今天，比方说我在另外一堂课，已经提到2次的尼采，就是当代美学理论里面提到的尼采，其实也应该要多多少少考虑到所谓尼采的问题，在台湾或者说整个中文世界它到底是如何被接受的。这样子才能与我们的现况的思考同时并进，而不光是去研究它的著作的内容而已。好，我们就来开始首先我给出2个人的2句简短的话语。第一位呢，我们要从这边出发。就是亚历山大·科耶夫，这是一个法国的著名的一个哲学家。实际上，他的著作并不多。其实我们在中文世界里面，对他最熟悉的，也就是一本他的课堂的讲义，叫做黑格尔导读。不要看这一本书名好像看起来很艰难。但实际上，它里面是有相当活泼的内容，但是很可惜，就是因为它其实是一个课堂的讲义，它是学生的笔记，还有包含它的讲义融合起来的一本书，有这么厚，所以里面是零零散散、片段的一些记录。但是其实也就是因为这些零散的语句让我们在里面可以去很主动的去追索。这个哲学教授他在课堂上到底是怎么去思考问题的？我一直很羡慕在欧洲的国家对于这种教授们或者说这种有自己独立思考能力的老师的这种课堂有极大的关注。他们有一个传统，就是把他们的授课讲义或者笔记，把它做一个文献的收集，然后研究，然后编辑，最后出版。我以前就一直很想当
我的一些老师做这种事情，但是这种真的需要大量的人力，你知道吗？好，他说了一句话，他在那本黑格尔导读里面呢，在最前言那边，其实不算是他自己的前言，他只是把以前的一段笔记，就是编辑的哪一段笔记，把它拿来，然后当做他的序言。这里面产生了一句这样子很简洁的一段话，叫做所有行动皆是否定 ，all action is negating。negating 它是由 negation 来 negation， 但我们联想到它就是 negative 的，就是这一系列的这个字哈。那么为什么它要用 negating？ 因为 negating 它作为一个动词啊，就阐述否定。这件事情它其实是有行动性的，可是为什么 all action is negating？ 我们接下来就要来解释这件事情。因为照理来说，我们来认识这个 action 这个词的时候，用我们一般日常的概念来说 ，action 它其实是一个中性的词汇，比方说它代表一个行为啊 ，behavior， 或者是它就是一个很具体的。一个所谓的动作这样子而已，但是到底科耶夫怎么去了解这个 action 这个字呢？在提到他的科耶夫的这个课堂笔记之前呢，我们接下来来看最后其实应该要联系到这句话，这应该到最后再给你们了。但是我们现在看看，阿多诺他是一位。在1930到60年代，在德国相当有名，但在欧洲和美国相当有名的一个法兰克福学派的哲学家。那么其实他也算是某种程度上算是黑格尔的子孙啊。虽然他总是很大力的批评黑格尔，但是呢，我们来看看这句话：艺术是对现实世界的否定的认识。短短的几个字哈，简单的几个字，但是他道出了阿多诺他对于艺术相当不同于古典美学的一种看法。这里面恐怕要深入探讨，去研究为什么他对于艺术和现实世界和否定和认识这4个概念可以把它联系在一个句子里面。这里面艺术是不是对于阿多诺来讲，它是有别于一般我们所认识的所谓的形式美学的艺术，或者是古典的所谓的美的、所谓的 beauty 的艺术啊，或者说一种完善的艺术 ，OK。但是这是后话了，我们必须整个认识了科耶夫他的对黑格尔的解释以后，我们才会大致上了解阿多诺为什么这样提。OK， 今天呢其实比较无聊，因为我都没有图片。这是我我的手稿直接把它打进来，然后就作为今天的讲义。那所以它会比较有连贯性一点。首先这一段我是要跟各位讲的是，因为我们当然在台湾或者在中文世界里面啊，做学术研究，尤其在研究所谓的外国理论这件事情当然会遭受一个自从五四运动以来，就会有一种内在的评论，也就是说，我们到底应该拿所谓的中学和西学怎么办？中学为体，西学为用，这还不是五四运动的主题，这个还是在更早，在清朝时期就有。那也就是说，我们有没有所谓自己的学问？有没有属于自己的学术？有没有属于自己的哲学？据我所知，在欧洲的哲学家里面，其实有绝大部分的想法是这样：中国可能没有所谓的哲学 philosophy， 但是中国有 soul， 中国有思想，所以他们宁愿把中国的所谓的哲学把它称为中国思想。原因是因为 philosophy 这个字源基本上它在整个大中国文化里面，很抱歉，我们今天就是必须这样子。整个大中华文化里面呢，它其实是不存在的。philosophy 它是由2个字组成的，第一个叫做爱，第二个 Sophie 就是
智慧。有没有叫 Sophie？ 对，所以它是叫爱智慧。但是在我们的基本上在我们的中华传统里面是没有。好，所以我们今天用欧陆哲学来谈论我们的现状的时候，但一方面要小心，我们到底如何给出我们的看法，但是一方面我自己是认为我们无法去排斥无法从根本上去拒斥这件事情，因为它就是我们的现状。因为从19世纪以来，我们就开始不断的接受这样子的思想，而已经变成我们的语言。一方面是由日本辗转而来，因为日本最早明治维新，最早西化。一方面呢，当然就是由中国自从清朝开始，他开始派大量的那个留学生到欧洲去求学，乃至于到民国以后都有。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什么像这个蔡元培啦，或者是像胡适啊这些人，其实就是我们很早期的这些欧洲的留学生那我们接收的是他们的语言，他们的语言接收的就是欧洲的语言。好，所以我们很难撇清，我们也很难去排斥这样子的语言。基本上我们是活在那里面，甚至我们的物质环境。好的，所以这是我们必然的工作了。我们必须要把这个我们语言的现实把它讲清楚。今天就是要来做一点点这样的工作。我们来看法国在20世纪研究黑格尔，这个我刚刚说过，这个叫科耶夫他其实是他在写那一本不是他的那1930年代在法国的一个高等学校里面所举办的一些讲座基本上就针对黑格尔的精神现象学这本书做出诠释，他是诠释现象学的高手。那我们之所以注重科耶夫，也是因为很奇特的法国在那段时间里面，对于德国的哲学接收的相当的快。那同时也影响了后来在60年代，就在1960年代那一些崛起的那些哲学明星们，比方说像更早期的是沙特，然后接下来还有杜克啦、德勒兹啦、德西达啦这些人，其实还有梅洛庞蒂啦这些人，其实都是这些都是这一批30年代的那个的学生那么他这句话就是出自于他在总结黑格尔对于自我意识的辩证法的时候所说的。他说：“所有的行动皆是否定。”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句话是怎么来的呢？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个《精神现象学》这本书我们有翻译本我忘记有没有繁体的，因为我看的都是简体的，因为它对它最早期就是由那个大陆的商务印书馆所出版的。那么所以各位还是可以找得到精神现象学。那这是黑格尔的第一本著作，他年轻时候的著作。甚至被马克思称之为是黑格尔的圣经，也就是说，你如果要找黑格尔这个人的所有的思考的后期思考的来源，就往这本书里面去找，就有了。实际上，他也曾经被称作一本天书，就像尼采的《查拉图斯特拉如是说》一样，像一本天书一样，穷尽所有事物。他为了要解释所谓人类意识它的发展到底如何。这个是整个19世纪的哲学家所最关注的一件事情，就是人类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情，人类的极限到底如何？好，那么基本上我们必须要先做区分。我们一般在日常生活里面讲说，我意识到什么？我的意识，你的意识。我们在讲这些东西的时候，其实基本上是很笼统一种心理学的概念。好像说似乎人就有意识，然后当我们比方说
当他在睡觉的时候，他处于一种无意识的状态。基本上这个都是日常生活的概括的用法。但是重要的是黑格尔他在探讨的是这个所谓的人类一般意识它的所谓真正的意识到底是什么？真正的，也就是说确切的这个意识，它到底怎么发展而来？属于人类的。那么，因为有真正的意识，所以当然才会有所谓的真正的知识啊。因为如果我们的意识是虚假的，是一种幻觉，我们如何去谈论所谓的真正的知识，更不用谈所谓的真理，是吧？这个是黑格尔他的意图。但是黑格尔跟以前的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他把这个人类的意识是做一个过程，好像一个婴儿，他从小长到大，他势必一定要经历一个怎么样的历程。这个是很有趣的一个观点，也就是其实也是19世纪的哲学家发展出来很重要的，我们把它叫做人类学的观点。也就是它的对象是人类本身，它要考究人类本身到底是如何发展它自身的，人类如何成为人类的，他采取了一种成长史的方法。他在精神现象学里面曾经讲了一句这样的话，他说：“真理不是一种已经铸造好的硬币，然后我们可以现成的拿来就用。恐怕这个真理的这个变动性、真理的塑造性、真理的成长史，它也是根据了他对于意识状态的考究而来。意识既然是变动的、可塑造的、成长的，知识是可塑造的，然后可变动、不稳定。那么真理同样也是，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观点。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来看这个科耶夫对于黑格尔的这番意识成长或者精神成长史的一个看法。他认为这里面有一个关键的东西叫做否定的力量。这个也是之后在20世纪里面整个在回溯黑格尔的理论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关键字。黑格尔如何在他的理论里面极力的强调，然后置入这个否定性的因素，然后让这个人类的意识的成长的动力可以被合理的解释。好，他说，基本上我这整理过了科耶夫是这样讲的。首先我们人如何有自我意识？科耶夫说，我们人必须第一次有意识的讲出我，透过语言讲出我这个字，所以他达到了一个自我意识的状态。这个当然也是由成长的观点来看待的。也就是说，在你还没有意识到所谓的你自身的存在作为一个主体，然后你要说出我怎么样的时候，你不能算是一个人类了。你不能算是一个人类。这个当然就可以牵涉到，比方说我们对于所谓的植物人或者是对于精神病患对于所谓的不正常者 abnormal 的一些看法。不过那个都是其余的事情。但是科耶夫很重要的是，他在里面指出，他用一种精神分析的观点指出说，这里面其实有一个欲望的问题。因为当我们要说出我的重点不是那个语言说出我，而是重点是后面有一个欲望，会驱动的那个人说出我，所以重点在于那个欲望的产生。然而科耶夫把这个欲望把它当成是存在的一个首要条件，而且重点还不在于是人类的自身的欲望，就作为一个个体的欲望，还是作为动物的欲望？因为动物也有欲望嘛，也有它的原始欲望，它想要吃东西，然后它想要它想要延续后代，对不对？它会避开死亡的威胁等等。好，所以人到底跟动物有哪一个地方不同呢？就是他自己会意识到他自身的欲望，是这件事情。欲望是作为原始动力，但问题是人类要自己会意识到他自身的欲望。
这个就是另外一回事了。这个是一个反身的观点，反身的观点。比方说，当你想要吃东西，你肚子好饿，你想要吃东西，然后你就跑到 7-Eleven 去买好多东西，拼命吃。这个时候你的欲望被满足了，没错。可是你这个时候还是一个动物，虽然用钱的过程你标明了你是受过训练的货币使用者了，但是这个时候基本上你的欲望的满足上你是属于动物。但是当你意识到说我正在吃，我正在解决我饥饿的问题，然后突然发现我吃太多了，你一天会增肥2公斤。这时候你的自我意识就出现了，有没有？你自己的欲望会产生行动，你的行动会破坏你的现存的环境。你本来买了100块的东西，搞不好1000块，就是我把500块拿去给这个可乐拿去给别人吃好。这个是对于自我欲望的一种意识，它会产生的一个行动。所以我们来看。柯耶夫也在这边提到了我们进食的这个例子，比方说我们想要吃东西这个欲望，然后呢，我们就必须要进行食物的采集，然后必须料理它，基本上就是一个破坏的运动。破坏什么？破坏现存的事物，破坏给定的，以及先在那边的一些事物。它是一种破坏没有错啊，它是一种变动。说破坏，也许你会觉得比较具有一种负面的感觉。但是它是一种变动，是一个变造，是一个塑造的过程，没有错。就算是沙西米也是啊，对不对？你也是要去变动它嘛。那么这种针对现存物的否定性，它一定是主动，它一定是主动。它是主动的，就表示说这里有主体的自主性，但这是属于人的范畴。那么柯耶夫在里面特别又强调，这里面其实有一个创造性的内涵。他的说法是这样子，这个你可以想到，这个思想家们他们在解决一些概念问题的时候，他如何用语言去解决我们概念的一些症结。我们来看这句话，他说：我们刚刚前面讲了，把食物破坏了，对不对？说去改造了现存的状况，但是柯耶夫的说法是说，这是通过破坏一种客观现实，从而创造一种主观现实。去替代它。我们有一些给定的状况，我们去料理食物，但是我们后来给出了一盘美味的红烧鱼，这是我们自己主观的，我们自己塑造成了一个主观的现实，我们来取代了一个客观的现实。所以否定性里面，在人类的行为里面，它当然具有一种创造性，这是柯耶夫的说法。于是我们就看到柯耶夫在讲所谓 negating 或者 negation 的时候啊，并不是做一般意义上所谓的肯定的反面的，这个是正的，这个是负的，这个是这个是不好的，这个是好的，不是这样，而是基本上它只对现存事物的改变。所以这个就是柯耶夫他对于否定性的一个很有趣的，应该说很有力量的一个诠释。何为否定性？它有创造性，它是对，而且它内容就是对现存事物的改变。这个是你要知道，这个是在处理整个人类的世界的问题，里面当然包含艺术世界，对不对？所以黑格尔当然会处理艺术问题，黑格尔写了4大册的美学，应该其实是他的美学讲义了，美学讲义。好，所以欲望和行动，这个从欲望导致行动，它其实是主体的一种内在的动力，但是它当然我们用一个词汇来讲，它就是介入现状的一种现象。基本上我们主体就处在这样的处境。如果我们可以谈论所谓的 subject 这个主体的话，它就是应该在这样的处境里面，否则它是空虚的，它是独立于时空之外的一个抽象的时尚学的探讨。
所以我们再来，我就这边我就自己讲说，科耶夫的这句话，行动就会否定，也许我们很难直接理解，但我们来把它换成更基本，所有存在皆为否定，其实会比较清楚。所有存在皆为否定。其实黑格尔对于在他精神现象学里面，其实有一段很有趣的，对于世界现象看法，还不是针对人的哦。他说，比方说，我们比方说树开花，然后结果，像这样的过程呢，其实后面一个过程就是对前面一个状态的否定。所以它也是一个客观现实。它也是一个客观现实，没错。它整体来讲是一个客观现实，也就是黑格尔用这样子的观察来解释整个世界的运作方式，然后人类不能置外于这个现象。但是人类的变动要更为的夸张，因为他会意识到这个变动，而且由于他自己意识到这个变动，他必须要处理这个意识的这种震惊。那花不需要啊，它就这样子按照世界的流转，它就自然而然会变成那样子。好，我们快结束了。好，所以根据黑格尔这样的辩证法，人类的意识基本上应该说，它就是处在环境之中。也就是说，我们的意识总是有它的对象，你不能说我有意识，然后不知道它的对象是什么。对，我总是意识到什么东西，这个也就是后来20世纪的现象学的起点。啊，那么主体的意识，它要随时面对客体的世界，也就是说，所谓的 object， 它是一个对象世界，也可以被翻译成一个客体的世界，就是说我们所面对的那个世界。这个事实我们必须面对一个客体的世界，这个事实就是我们主体必须承受的一种随时随地的震惊。我过得好好的。我是一个人，我是主体，然后呢，但是我随时眼睛一张开，我就看到你，我就吓一跳，了解吗？我就看到别的东西，你也可以说我沉浸于其中了，但是基本上，它是对存在的一种震惊。后来沙特当然就把它衍生为，他人的眼睛就是我的地狱，这句名言，他当然也是黑格尔的子孙。好，主体跌入客体世界中，我去观察那个东西，比方说我在玩沙子，我跌入那个主体的，跌入那个客体对象世界中，这时候主体是失落，但是它有一个欲望的等级，它会让自己再度回返。这个事情会不断的巡回的发展，但是它是用一种阳气式的方式不断的往上发展。它不是回到原始的最初，它总是来到一个新的现实处境里面，会产生一个新的现实，产生一个新的自我意识。所以你看，在黑格里面，可能会产生一个永恒的东西呢？那么在他的美学里面，怎么会有一个永恒的艺术或者永恒的美？但是实际上，黑格尔还是接受了一个绝对的东西的设置，也就是他把它设置为绝对精神。这个是后来的哲学家不能接受的。他把所谓的人类的意识的最高层级，这个绝对精神放置在那边，其实就是取代了上帝的位置。好，但是我们这件事情，我们先不去管它。我们来看黑格尔，他其实具有19世纪浪漫思潮的那种特征，就是去思考人类如何可能的问题。在这样子的人类可能性的问题的思考底下才使哲学界容许真理，它是一种深层的和一种被塑造的概念发生。这个当然是后来的20世纪的研究了。后来对于黑格尔的研究当然非常大，而且基本上20世纪深受黑格尔的影响，但基本上会接受了这个人类意识的不稳定性、变动性、时刻、造成世界抗衡直径等等，你们这些研究艺术的各位同学们一定都很清楚。可是研究科学就不见得会感觉到这个东西了，所以就因为我们没有规则相当符合这个状态。最后一句话，那么如果我们考虑以上的所谓的否定的问题
它其实来自于黑格尔的状态，它其实联系于欲望和行动，这个基础的结构。那么艺术作为一种精神活动啊，它当然没有办法置外于所谓改造贬定现实的动力原则。其实这一篇文章，其实我转文啊，是用来回应我第一次的讲课所谓的当代，所谓的如何不合时宜。不合时宜，你不会感觉到有一种否定性的艺术吗？这个是在黑格尔之后尼采所提出来的。当然，同时也是要回应那个上次的汪文琪老师的讲堂的部分的内容。但我觉得我和汪老师之间可能还必须要进行各种交叉的辩证，我还会提出我的一些看法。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关键词否定。最后一个关键词呢，就是到现场去了。好，那么我们剩下的时间就请各位准备好，到那个说明会的现场去参与看。我也不晓得会发生什么事情，去看看。那有问题，我会把这个拖上网，那有问题就会在这边再说。不要忘记到这边要签到啊。